为了让民众更深刻的了解客家文化的真情秀意，花莲市公所在好客学堂开办了幸福手作花布口金包课程，邀请到手工精湛的吴艺化、曾美香老师前来指导学员做出独一无二的口金包。市长魏家贤前往好客会馆关心学员的上课状况，也鼓励学会后与家人一起体验缝制的乐趣。看似简单，但是缝制过程一点也不能马虎。在吴艺化、曾美香老师指导之下，学员透过一针一线慢慢缝制口金包。这次课程使用了客委会认证的客家花布，以及搭配客家花卉图腾为素材，并且利用巧思来增加实用性，制作属于客家意象的花布口金包。市长魏家贤前往好客会馆关心学员的上课状况，并且鼓励学会后要跟家人一起来体验缝制的乐趣。今天要做什么？口金包是不是？好，那也希望大家在学习的过程里面可以发现一些好玩有趣的事情，那未来还想要学的话也可以继续找老师哦学习。那今天在外面也有我们的一个市集的部分哦，以后市集就是五六日都会有，那也欢迎大家能够带大朋友小朋友一起来逛逛跟走走。那欢迎市公所还持续办更多的课程，也欢迎大家利用这个空间把自己想要学的东西都能够学起来。那祝福大家一切平安如意。有学员说做好后回家要送给妈妈，而且自己动手做的口金包带出去也不会担心跟别人撞包。市长魏家贤感谢支持市公所举办活动的所有单位，希望透过课程的学习让民众在家也可以手做相关产品，增加生活乐趣，欢迎大家一起来体验客家之美。记者刘明胜花莲市采访报道。